你听见他们在喊什么了吗？你是没听见呢，还是不想听？他们在喊，要杀汉奸，要杀我。乔真已经醒了，他不但能证明你不是汉奸，你还是杀日本人的英雄。 告诉你，这个和平安，我今天一定要杀！混账了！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放了和平安！我求求你，杀了我，你们就知道，你们的血跟我都一样。我们都是中国人，为什么要帮着鬼子屠杀残害自己的兄弟同胞？娘！死了我，你们就绝对没有活路。日本人在你们山上死了，在你们眼皮子底下死了，你们想想，传到日本人那边去，他们会放过你们吗？大哥，你记得我们家后面那个老槐树吗？每年雀儿都在那儿做窝，你为了逗我开心，你就掏鸟蛋。 我说，老雀儿，我找不到娃娃，一定会着急的。小梅，这次大哥找到了你，就一定不会再让你受苦，大哥会护着你，大哥会救你的。大哥，我快不行了。不要再想伤口，不要想着疼，想想我们小的时候。我们的家乡，一到春天就长满了野花，你常嚷嚷着。 让我带你到那儿去抓蝴蝶。小妹，醒醒！我好累，我想再睡一会儿。大哥不许你睡，你醒着，你要活着，你要活着！我求求你了，每次都这样。 每次都这样，各位一起出来，全都死了，就我一个人还活着。至少这次，至少这次让我救你。坚持住，小梅，小梅。 醒了，还记得我吧？你是不是觉得我突然间出现在你面前感到很奇怪？我来这儿是要问一件事。这件事关乎到一个人的生死，这个人你也认识。和平安，现在有很多人。 说他在为日本人做事，说他是汉奸，他怎么会是汉奸？啊，他杀死那些日本人，提着他的人头出来，还让那些土匪感谢归正，他为了保护疫苗，连命都不要，他怎么会是汉奸？他怎么就是汉奸了？他们冤枉他，他一定是被冤枉的，他不是汉奸，他不会。好了。 我知道你是和平安的妹妹，你相信他。
我也相信他。说你是汉奸，把你抓起来，其实是为了引蛇出洞，好抓住那个真正的汉奸。可是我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日本人如此之狡猾，利用你的抓捕，煽动老百姓啊！ 怎么，你是不是认定你心爱的女人认为你就是汉奸啊？我告诉你吧，其实她比任何人都相信你。对不起。 我本来就应该相信你，我不应该怀疑你。不怪你，这是我应得的惩罚。我们是中国人，中国人的民族，等着我们拯救，中国人的土地要写上中国人的名字。 只要我们众志成城，日本人就别想在中国猖狂。魏县长也一直相信我，就凭乔真的一面之词。如果乔真也是我的同伙呢？我相信你，你不是汉奸。 排团长呢？蔡村长带着士兵冲上去了。你怎么没上去？蔡村长让我留下。师长，快想办法！师长，当得可不能完呢。还有一线生机。 眼下的情况，你有什么办法没有？眼下日本人在城外攻击，难民在城内暴动，可以说是内忧外患。内部奸细已经挑起民意，老百姓的心里已经完全被击溃，吃不到粮食，不用等日本人进城，也都会乱了。外部接连的日本人攻击，我们未必都能顶得住。是啊。 如果不想出办法的话，恐怕破城就在今日啊！是置之死地而后生的时候了。怎么解？这个很抱歉，要拼死一试。我的办法是放粮。 是。站住！是。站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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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站住
不行，能说说你的想法吗？康德，现在是最后一战，留着再多的粮食也没用，因为我们的武器、弹药坚持不了多久，不如放一批粮食，让老百姓吃饱，能够激发起他们的抗战热情。如果让老百姓去抢粮，那是没有计划的行为。发放一批粮食，还能控制一批粮食，用于军用。这是何平安的主意吧？好，我同意放粮。城外的炮火声，小日本想占领我们的城市，开着坦克大炮来炸我们。我们的战士正在和小日本浴血奋战，他们有的早上只喝了一口米汤，有的饿了一整天。现在，于师长还拿出粮食来救你们。不反对，不反对，不反对，不反对。阁下来电，您。中国军队突发起立，一支队伍冲进我军防线，请求指示。通知虎彻，立即撤退。嗨，将军阁下，为何在此时下令撤退？我军明明可以一举进攻城内。不急，不急，留着躺着，我们还要钓钓鱼啊。对呀，等待中国援军到来。咱们还可以再多吃一口。按照于师长的指示，老百姓们井然有序地在领取粮食，没有出现暴乱现象。嗯。喂，说。好，知心，等你回来记功啊。鬼子撤了。刚刚接到情报，日本人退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还要搞这样一些。不是汉奸。没有明确的证据，还是继续关押吧。
来吧，喝吧。现在部队一粒米也没有了，从明儿开始呢，您就得饿肚子了。那你这是？这是我专门从老鼠洞里给您掏出来的。哼，要是没有和平安。 我们连粥都喝不上了，是吧？是啊，沾了这小子的光了。这个人真是不简单呐。你相信他是汉奸吗？那你信吗？不信。他应该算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才，比起他来啊，我这个当师长的自愧不如啊。我也是啊。 你真的相信他是汉奸吗？他不是汉奸，但是我们可以把他逼成汉奸。什么意思？你刚才不是说了吗？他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，我们可以把他逼成汉奸，调出那个真正的汉奸。我真是佩服你们这些玩心眼的人。 哎，这算不算是老奸巨猾呢？算，老狐狸。阁下，进入唐德这么久，今天终于可以吃上一顿饱饭了。马吉嘎的一路，只要我们攻破唐德，很快就可以攻克重庆，就可征服整个中国。 那个时候，袁天君，也许你就可以带着英雄的荣耀回家了。莫非阁下已经有了拿下唐德的妙计吗？压死了那于鹏程，死北天龙！哇塞！什么叫顶天立地？这就是。嗯，我们现在能做到的。 就是支持他，相信他。好，那就让我们一起等着他成功。魏县长，您得到医院看看了。哎呀，不用不用，一时半会儿死不了。您都跟和平安说了？嗯，我都跟他说了。我说，你现在不相信他是汉奸，他所做的一切。 都是为了麻痹那个刘世明，呀，他听了以后很高兴啊。那就好。嗯，我们什么时候的刘世明下手？哎，对了，在这之前呢，你怀疑和平安，是错的吧？嗯，那么现在你又怀疑那个刘世明，你敢肯定是对的吗？其实。 我也怀疑刘世明，所以我要让和平安去试探一下，而且，就算这个刘世明是汉奸，他也只不过是棋桌上的一个棋子。那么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揪出他背后那个棋手。怎么揪？和平安又要去冒险。他就是这样一个人。 或许，此时此刻，这是唐德城内最后一个馒头了。魏县长，不愿意相信你是个汉奸。于师长，也不愿意相信你是个汉奸。还有那些士兵、警察，他们都不愿意相信。说实话，我嫉妒你。嫉妒一个汉奸？我嫉妒的是，连我自己都不愿意相信你是个汉奸。
我不需要这样的信任，我只需要一个人相信我，可他不信。沈香菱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是沈香菱？为什么要承认自己是汉奸？你一直在否认，无论我提供多少证据，你都在否认。你可以在所有人面前。 正是自己根本就不是汉奸。他也是被逼无奈啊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被刘世民逼的？嗯，逼他的人不是刘世民，而是刘世民背后那个人。小猴子为日本人抓了，日本人想利用小猴子，逼何平安当汉奸。小猴子怎么会落到日本人手上？那一判断，不过以何平安的个性，如果以他的个性，哪怕只有千分之一的可能，他也不会去冒这个险。如果说小猴子是他的儿子，或许何平安会牺牲自己的孩子，但毕竟。 小猴子可是鱼子一样和柳芬的遗孤，所以我敢断定，何平安不会冒这个险。嗯，不错，他就是一个这样的人。何平安跟我说过，他把小猴子交给乔真带走了。这就对了，现在乔真在病房里，身边根本就没有小猴子，何平安早就料到了。 乔真说过，何平安在山寨上杀了藤原镜虎，把乔真救出来。也就是说，何平安当时没来得及问他。嗯，就是来得及，他也不会问。对，他不想让乔真难堪，不想让他自责。李县长。 沈小姐，你看人一线还是很准的，啊，在这一点呢，我是不如你。我要是有个三长两短的话，我希望你来当这个县长。魏县长，这种玩笑开不得。嗯，这可不是玩笑。我要做汉奸。 就从我以前不是，我以后也会是汉奸。为什么？你看看我，都为唐德做了些什么？我在这做了9年警察，国民党的政府是什么样的？你刘世明应该比我明白。欺负百姓，克扣钱财，这9年来我救人无数，自己却没有得到半点好处。日本人来了。 魏县长不许开城，他又眼看着唐德的灾民去死，我开城门救人却成了罪人。阮江一战，我身负重伤，我拼了命的去救唐德的百姓。再说德令失守，那是我的错吗？是国民党的将军瞻前顾后，没有抓住战机。日本人想城里投放病毒，所有人都绝望了，还是我。 带着敢死队突出重围，九死一生的，带回来疫苗，我还亲手杀了藤原景虎。我是英雄，我才是唐德的英雄。据何平安分析，刘世明背后的这个人这次不惜一切代价的想接触他，这里边一定会有图谋。嗯，他们利用何平安做掩护，看来后面。 要有大动作，所以要让何平安去弄明白这一切。何平安准备要做什么？对不起，这种事我不该问。你呢，是他最信任的人，他没跟你说吗？好，那我。
我告诉你，当汉奸。多少次了？我把唐德从毁灭的边缘给拉回来，可现在呢？他们要定我的罪，要杀我，把我当成是汉奸。你觉得委屈了，索性就真的做汉奸。你不会懂的，你没有上过战场，子弹从你脑袋上飞过去，敌人的刀尖对准你的脖子，随时随地，随时随地你就会死在日本人手里。出生入死，虽然只有四个字，但你明白有多难。你一个文职，你永远不会明白，我为唐德做了这么多，唐德给了我什么？不过就是这么一个馒头。何平安骗取刘世民的信任，去见日本人。这就是何平安的计划。如果刘世民不信呢？他信不信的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他背后的那个人相信不相信。如果不相信呢？会死。你真的要投靠日本人？或许他们能给我更多，至少我能活下来，香莲也能活下来。她现在是我的妻子，我应该为她多考虑一些。我们。香菱的名字，因为我投靠日本人，所以你现在就要杀我。因为你会让他伤心，伤心到死。何平安，我已经伤害过香菱一次了，你绝对不能再伤害他第二次。香菱不会靠着日本人活着的，他更不会希望你这么做。他不是早就认定我是汉奸了吗？不是，我相信他不会的，因为他爱你。你告诉我，事到如今，我除了投靠日本人，我还能做什么？干什么？走。走。对，这儿没人，我就说你袭击了我，然后逃跑了。我从这里跑出去，我能干什么？你那么大的本事，唐德成困不住你，带着项链离开这儿。你要释放汉奸，我放的是一个好人。那你呢？我是三青团的主任，我不能离开。我是问，你是好人吗？其实刘世民也不是不可救药，他只是偏激了些。嗯。我呢，跟他共事多年，比较了解他。何平安跟我说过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他会拉刘世民一把。他们两个人之间说不清楚。哎呀，魏县长，你的咳病真的越来越严重了。哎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我说过了，死不了。哎呀，这次真是要把希望寄托在何平安身上了。那小猴子呢？
我已经跟和平安交代过了，在我查出这个奸细之前，一定救出小猴子。他也要按照计划接近刘世明。能不能突破刘世明，这是成败的关键。如果我们想的不错，今晚就会见分晓。我不走。为什么不走？ 你高估了我，不出不去。整个唐德城现在都被日本人层层围困，就算有天大的本事也出不去。何况，小猴子还在日本人手上。今天劫狱的人不仅仅是在藏，他们还给我留了信，说我儿子在他们手上。 所以你要被迫承认，不是被迫，我愿意跟日本人合作，只要他们能让我们活下来，能让小猴子活下来。还有，或许他们能救香菱。你知道，香菱的身上注射了实验疫苗，可并没有解决根本的问题。现在。 是暂时不发作而已，但我们的医术救不了他们，只有日本人可以。我在问你，你真的以为日本人会救他们？我不是天上的汉奸卖国贼，我也有我的苦衷，而且我相信，每一个和日本人合作的中国人，不仅仅是怕死，一定有原因，说不出的原因，这样的人还有良心。 这样就有拯救的可能。你说呢？你不用费心了，我不会走的。我留在这里，等日本人过来。你真的那么有把握？如果日本人不是傻子，就一定会来找我，因为我手上有他们势在必得的东西。什么？ 程方图，于师长已经做好了打巷战的准备，他要把唐德城每一条巷子都变成战场，这也是我的主意。整个布防我都参与了，程方图，我了然于胸。这个日本人一定会感兴趣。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呢？现在的唐德城内，也只有你。 能跟我说说话，这就对了。不管什么时候，都是要笑，总会有出路。和平安真是这么说的？既然被大家误会，还不如真的做汉奸。再说了，香菱的病、小猴子的命，不都在你们手上？ 你们处心积虑的不就是想让他投降吗？现在他真的投降了，你们却怕了。我是大日本帝国的军人，我无所畏惧，我是恨，恨他杀了江湖，恨他杀了我弟弟，我宁愿杀了他，你懂吗？懂吗？懂吗？ 说，不接受他投降了。不管他想当汉奸是真是假，但他手里的城防图是真的，我们必须拿到城防图。你打算什么时间见他？今夜是要死人的，唐德城必须大乱，不然我的计划就没法实行，唐德城不能平静。于师长他们已经听了和平安的话。 把粮食发给了老百姓，怎么乱呢？这点粮食够了吗？人饿了，就会闹事儿。他们不闹，我们闹；把我们的人都撒出去，只要我们带头一闹，哼，这帮饿极了的灾民肯定跟着起哄。至于和平安的事儿。
我要亲自向将军阁下请示，你现在就带我去发报吧。 再弄事儿，我去枪毙他们了。我看他们谁还敢闹！回去，都是粮食的逼的，我下去看看。县长，我是一线之长，应该跟这些灾民说清楚。 外面在打架，风不起浪啊！唐德要大乱。张局长，你发现了没有？今天的这个做法和当年陷害和平难同出一辙，肯定是有人在背后捣鬼。县长，您听我的，加强巡视。是。 小姐，外边来了一群灾民，要抢沈家的粮食。告诉他们，我们沈家早就没有粮食了。哎，你怕吗？敢不敢拿枪？说出来，敢不敢？敢。 一起出去。嗯。谁会相信皇军秘密的联络电台会在三星团主任的家里呀？唐元军，我这也不是很安全，您尽快。别害怕，我不会让你暴露的。你为我们做了那么多的事，我呀奖励你们。 和平安，你真是给我出了一道难题呀！谢谢大家刚才能拼死护着我和学文，不过我们沈家再也帮不了你们了，你们还是走吧。小姐，我们要留下来，照顾你和少爷。我们沈家根本就没有什么秘密粮食，刚才。 我也是迫不得已才撒的谎，你们也看到了。其实沈家现在每天也都吃的是稀粥，真的救不了人了。这么多年来，承蒙各位对我们沈家的照顾，我们沈氏姐弟。 在此，向各位。